今天给大家分享一家浪漫的海岛酒店民宿，坐落在珠海最有情调的海岛东澳岛。这里有湛蓝的海景，丰富的海上娱乐项目，沙质细软的沙滩。酒店建在半山腰上，背山靠海，轻奢北欧风情别墅，设计简洁美观，仿佛山海之间的城堡。走出房间就可以看到无敌海景，房间设计也是简约风格，有山景房和海景房，可以听着海浪声入睡。酒店设计了多个观景平台，房间露台、网红打卡点、月牙环、海景餐吧、休闲座椅，让你细细地品味这里的美。傍晚可以在海景餐厅享用浪漫晚餐，或者在烧烤场烧烤。晚上还可以去清吧喝一杯鸡尾酒，或者看一场露天电影。白天可以去海边游泳冲浪，去许愿树许愿，搭观光车环岛游。